这才是真实的人间吧。这胳膊上全是大小伤口，什么前两天这边还没好。送外卖主要靠的不是手，它主要是靠的脚，反正我脚也不方便呀。大哥，你这个脚是怎么了？哎，脚趾。怎么想起来干外卖这一行了？干别的不用，大哥，干别的不用，能靠脑子吃饭的，咱也不用靠体力生活。原来人那时候骑车的时候经常摔，但是你拐个弯去，然后就摔，马路上骑着就摔。庆幸的是没撞到人，然后没碰到车。每次摔的都是自己，然后摔的受伤的都是自己，摔习惯了。哎，人生不就是这样吗？在跌倒中爬起来。大哥，这两个饼能吃饱吗？嗯，差不多，凑合凑合。那时候家里穷，然后看病什么都没钱。我爹就为了救我的命，然后给人家下跪，真的是给人家跪的。他是一种什么样的心情？然后等我慢慢，然后撞上假肢之后能走路的时候，我爹真的是摸黑，然后让我学走路。他跟我说，在晚上，然后你才能感受到你脚下踩的是什么东西。你才能把路走踏实。我真的感谢我爹。你父亲也是一个伟大的父亲。我觉得很伟大，父爱如山。跟我爸说，多活两年，等等我，好好的。我还没尽完我的孝道，真的多待两年。父母养我们小，我们养父母老，照顾好家里的，照顾好自己，健健康康的，我觉得。这就是人生最大的幸福，就是我觉着的，应该我的意义。当你坚持不下去，想要放弃的时候，就来看看这十三个类目故事吧。咱干这个是怎么干的这个活？钢筋工干了六层，我带我养。二十六层就得几十米，七八十米。你害怕不？一般都不害怕。一般男人都害怕着吗？你没去锻炼，你锻炼你也不害怕。你能吃几个馍啊，姐？四个。我是饭桶。姐，你这个眼镜是多少度的？我看你这个镜片那么厚。你前衣裳。哎呦，那你可能上学的时候学习成绩怪好。给你服了，初中没进过。其实姐，你的颜值长得很漂亮。老八子了。从你上次火了之后，人都说这姐要打扮打扮，肯定是天仙。你这平时也有时间逛个街购物？哎呀，放了学都回家，赶紧给孩子做饭，看孩子学写作业，哪有那时间？哎，姐姐，像你这颜值那么好，你干个别的工作都好。工资低啊？低啊，他不累。你儿子光不累能行啊？那两个儿子花多少钱？这当然都不二百万还不够嘞。俩人不害怕知道吧？咱们以后到老了享福。但愿吧。姐，为啥你这个一说一笑的，你是不是想很开？我也不知道，爱笑吧。爱笑的女孩运气都不会差的。这盖那么多房子都谁买的？有钱的，干这干活没钱，也买不起。你现在还有啥梦想吗？啥梦想？说干活。梦想就是干活，干活挣钱买路，就这梦想。这个梦想比较真实。以前小时候的梦想还记得不？盖那么20年房子了，自己住不上房子。嗯，房子应该干，我不好干。钱往哪拨？也不好干。累了哈。嗯，累了。能吃几个馒头？再吃四五个吧。往你这吃饭吃的怪香。一个馍我估计饿足三四口就吃完了。都在这吃？都在吃。你为啥都跑这来吃？真是。大哥，你今年多大了？多大了？你这干这个活一年能存多少钱？这么多钱挣个八个。外边还欠账不？欠。哦，还欠账嘞？不光没存钱，还欠账。有压力吗？有压力。怎么趴这上边呢？我见你煤矿打的嘞，煤矿打的什么煤矿？哦，你这受伤了哈？煤矿一直塌房子受伤。这样咱们找一阴凉地儿哈。好，停，哎，这个地方挺阴凉的哈。那哎，您好，这位大哥哈。那我想问你们是什么关系呢？我们是南部打工建设的。
没关系。没关系又怎么在一起呢？就是我来帮他的忙的，一天呢把他送上车，把他推出去，推出家回去就是买菜煮饭噻，洗衣服噻，给他打汤打药噻。你是来做服务的？哦，做服务的。哦，那你给我介绍一下他的情况好不好？他那个情况就是在煤炭东东打煤炭，煤炭塌方下来打的，基层半截瘫痪了。啊，他瘫痪了哈。啊，确实有点。现在没办法动了。今年还不怎么的挨打。哦呦呦呦，行，哎，好了。那就是现在人受很严重的伤，现在有一个人来帮助你，这非常好。但是今天这个事儿，我还是得说说你，啊，这个残疾人应该是有专门的残疾人专用车，你为什么没有使用那种车子呢？因为价钱贵了，因为买不起，因为要每个月要吃油，要花一笔钱。外搭请了我大叔，我请了这位大叔啊。哎，请大叔，外搭两个人的用度除了嘞，都没啥子余的了。哦，那我想问一下，你平常是靠什么来收入的？其实一般呢，就是说写点艺术字啊。哦，你这还是练书法的？啥子书法哟？哎呀，都写的不行。所以说啊，就是说写点字啊，人家看他呀，要点钱，要点生意。哦，是在地上写字，然后要点钱。哎，我发现你虽然有一个不幸的遭遇，但是自己还是非常的顽强，而且我发现你还是挺乐观的。肯定的，因为啥子？那个只要有一口气在，就是说的人需要好好的活。兄弟，哎，我要，你举多少钱？三块五，甜不甜？甜，白。我来一百块钱了。能接我？这个你不用管，你就卖过来就行了。有了这么冷，怎么还出来卖水果啊？我干啥呀？那时候你知道吗？你这每天几点出门啊？大姐，像你这干那个活，平时也舍得买衣服啥？没有，我哪舍得买过？感觉这很辛苦，干那活啥的，为了孩子也不舍得买衣服。孩子花销太大，当老了都想叫自己的孩子好，再累再辛苦也不怕，也就是为了孩子。那咱这干一天都多少钱？挣百十块钱，挣不多。百十块钱，我干一天才百十块钱吧？啊，挣不多。大姐今年多大了？今年48了。像你这出来干活，大哥干啥活啊？他也是出力干活，也是。那您这两人干活，能剩一个人的钱不？都挣不多了，还挣百十块钱，也是挣100多块钱。在公公孩子上学，确实也不容易啊。不容易，孩子上学现在花钱，再辛苦点没事也得供孩子上学。是，反正晚上不干活的时候吃不吃饭都可以，怕人不怕笑。赚钱嘛，不丢人。200块钱，我没吧？好两分钟啊。挣的是钱嘛，我也是命。这馒头一顿能开几个？这就开5-6个。小伙子，你今年多大了？今年28了，干外勤了。那要爬很高吗？哦，那是。干几年了？干了10年了，17、18都开始干了。这样的活一天能喝多少钱？哎呀，挣不多。嗯。300块钱。那你这结婚没谈对象吗？还没有嘞。你天天在工地上问老姐们去哪里找，干了以后找对象不大好找。不，人家现在小女孩都喜欢务实的，像您这种的。哎呀，现在你暂时还没有。您这边彩礼高不？呀，彩礼高得很啊！嗯，得39.9万。39.9万？对，39.24。哎，哦呦，三十万，30万，39.9万。啊，还得买楼买车。哦，那是了，一样不能少。那你这干多少年工地能挣这钱？那，你这不干个10年8年的？存够彩礼钱了吗？啊，存够彩礼钱了？啊，存够了，我房子车都有。你找女朋友有啥要求？哎，没啥要求，过日子行吗？哎，长一般都行。也大点了，也该成家了，所以说生活的也可以。
那边人都难道不担心你吗？你爸爸不管你？我爸爸死了11年。妈妈呢？妈妈死了20多年。那你老婆不管你？老婆也死了。子女呢？也死了，哥哥死了18年，只有我跟弟弟还有点狗，已经10多年快老死了。就说你这个情况，家里边发生这么多的这种变故，但是我刚才见到你好像就特别的开心，这是什么？为什么？往前看啊，往前看。这些年轻人，他们都受你鼓舞。了解您这10年来就是怎么样？这靠什么收入呢？这那你现在有没有享受什么去吃低保那些呢？我不想，不想。自力更生，艰苦奋斗。自己干。哎。